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部《沙漠星球》惊现女版阿纳金，天赋觉醒后光剑自动择主的美国动作科幻电影《星球大战七：原力觉醒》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王帝讲电影，故事依然发生在我们所熟知的银河系中。在邪恶的银河帝国被反抗军覆灭之后，新共和国就此成立，银河系迎来短暂和平，卢克便开始着手培养新一代绝地武士。与此同时，索罗和莱雅公主也步入婚姻殿堂，并生下天赋异禀的儿子凯洛伦，从小便成为舅舅卢克的得意门徒。可卢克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渴望力量的凯洛伦竟然疯狂崇拜他的外公达斯维德，甚至堕入原力的黑暗面，这让身为师父的卢克无比自责，于是选择隐居避世。卢克隐居后不久，一个长相酷似伏地魔的人突然现身，他的名字叫做斯努克，由他组建的名为第一秩序的邪恶组织从银河帝国的灰烬中悄然崛起，以消灭最后一名绝地武士卢克，并统一银河系作为奋斗目标。期间，凯洛伦也被斯努克收入麾下，很快便成为对方心腹，在原力的黑暗面越走越远。另一边，为了恢复银河系的和平与正义，在新共和国的支持下，莱雅成立抵抗组织与之抗衡，可敌人的强大远超想象，莱雅迫切需要绝地大师卢克出身以力挽狂澜。根据可靠消息，位于贾库星球的昔日盟友拥有卢克行踪的重要线索，身为王牌飞行员的达莫临危受命，立刻前往沙漠星球贾库执行秘密任务。正当达莫从老人手中拿到记载卢克行踪的星图时，第一秩序的追兵悄然而至，达莫赶紧仓皇逃离，却被炮火击中战舰尾翼。看着眼前受自己连累的无辜村民，再将地图交给机器人 BB8 后，达莫转身投入战场。谁知害怕卢克出山的凯洛伦竟然亲临战场，战况瞬间急转直下，惨遭俘虏的达莫只能眼睁睁看着老人被当场斩杀，所有村民都未能幸免于难，只有 BB8 趁机逃出升天。不过很快就因为心思单纯惨遭捕获，幸好有身为孤儿的拾荒女雷伊出手相助，这才避免了被拆成零件的悲惨结局。画面一转，让我们将视线转移到初登战场的士兵芬恩身上。单方面的屠村让芬恩大为震惊，满手鲜血的自己则是恶贯满盈的刽子手。于是芬恩下定决心要当一个逃兵，不会开战舰的他打起了达莫的主意。刚刚经历严刑逼供的达莫转眼就看到生的希望，没有丝毫犹豫，两个不同所属的年轻人瞬间达成合作。可战舰刚一起飞就引起了第一秩序的注意，在接连不断的炮火打击下，受损严重的战舰一头扎向贾库星球。反应敏捷的芬恩通过跳伞逃过一劫，在抢救出达莫的一件外套后，他只能眼睁睁看着眼前的战舰被流沙吞噬，根本没时间伤心。一路艰难跋涉后，芬恩总算找到一座沙漠城市。正当口干舌燥的他大口喝水时，同样流落至此的 BB8 一眼就认出芬恩身上属于达莫的外套。身边的雷伊当即上前捉拿小贼，却发现只是一场乌龙。伪装成抵抗组织成员的芬恩成功引起了雷伊的兴趣，他从小便崇拜抵抗组织的英勇无畏。可还没等二人相互寒暄，第一秩序的追兵突然出现，接连不断的空中打击也随之而来。慌不择路的二人只得跑进一艘破烂不堪的飞船避难，却意外发现这竟然是大名鼎鼎的千年隼号。凭借传说级飞船的超强性能，一路紧张刺激的空中追逃之后，两个莽撞年轻人成功飞向太空。可还没等他们松一口气，千年隼号却遭到神秘人捕获，所有控制系统瞬间失灵，这让雷伊和芬恩如临大敌，只好赶忙寻找掩体躲藏。就在这时，千年隼号的主人索罗和丘巴卡闪亮登场，两个久仰大名的年轻人秒变脑残粉，甚至主动将 BB8 体内有秘密星图的消息如实告知。卢克的下落成功引起索罗的注意，他决定帮助二人将 BB8 送回抵抗组织总部，顺便看望许久未见的妻子莱雅。一对爱人因儿子的堕落选择分离，但他们从未放弃唤醒凯洛伦的良知。为了绕开第一秩序的封锁包围，索罗去找他的老朋友马兹寻求帮助。马兹是一个性格古怪的酒馆老板娘，可以说是银河系中的白小生。眼看作为烫手山芋的 BB8 被托付出去，自觉完成任务的芬恩打起了退堂鼓。看着眼前疑惑不解的雷伊，芬恩只得承认自己其实是第一秩序的逃兵，深知第一秩序强大的他只想安稳度日，不想再卷入是非之中。可雷伊一心只想回到贾库，暧昧的种子还未发芽便提前枯萎。在拒绝芬恩同行邀请之后，雷伊突然感到冥冥之中的召唤，随后误打误撞发现一把光剑，并且看到了自己的过去和未来，
身为孤儿的他从小便被迫与父母分离，只能死守甲库等待他们回归，可他的未来中依然没有亲人的身影，这让雷伊陷入茫然。就在这时，马兹现身称这是绝地武士卢克的光剑，天赋异禀的雷伊绝对是修行原力的不二人选，他苦苦等待的希望早已不复存在，应该抬头向前看。残酷的现实让雷伊内牛满面，自欺欺人的他只能拼命远离马兹酒馆。与此同时，由于抓捕 BB8 任务的接连失败，第一秩序决定赶在卢克出山之前先下手为强，破坏力远超死星的噬星者基地被瞬间启动，本就摇摇欲坠的新共和国惨遭灭顶之灾。由整颗行星改造而成的噬星者可以同时摧毁多个星球，这无疑是一场滔天浩劫。看着天空中流星陨落的景象，正准备离开的芬恩大为震惊，无法无天的第一秩序竟然如此强势，即使逃到天涯海角也无济于事。为了避免节外生枝，马兹只能托付芬恩将卢克的光剑交给雷伊。就在这时，第一秩序的追兵再度袭来，现场顿时陷入混乱，仓皇迎战的众人全部惨遭俘虏，只有此前跑进森林深处的雷伊和 BB8 逃过一劫。关键时刻，抵抗组织的援军从天而降，对第一秩序军队展开反击，此前疑似被流沙吞噬的达莫也在其中，这让原本一边倒的战局瞬间发生逆转。另一边的雷伊却遭遇生死危机，凯洛伦竟然亲自出手抓捕 BB8， 并对原力初醒的雷伊产生浓厚兴趣。正当凯洛伦准备逼迫对方说出 BB8 下落时，抵抗组织的到来让他有些措手不及，无奈他只能将此前看过星图的雷伊打晕带走，这让不远处目睹一切的芬恩目眦欲裂。可唯一认识的帮手索罗正忙着谈情说爱，看着眼前风姿依旧的莱雅，索罗一时感慨万分。一对有情人再次相见，意识到自己成为电灯泡的机器人 C3 赶忙离开。还没等众人暂时放松，新的问题又随之而来。 BB8 体内的星图只是残缺不全的一部分，还是无法确定卢克的隐居之所，事情只能再度陷入僵局。屋漏偏逢连夜雨，噬星者基地的阴云挥之不散。根据可靠消息，第一秩序已经发现了抵抗组织总部的确切位置，只等噬星者基地充能完毕后开始轰炸。如此庞然大物需要以整颗太阳的能量作为补充，却拥有一个致命缺陷，只要将它的热震荡器摧毁，噬星者基地将自动土崩瓦解。因此当务之急是赶在充能完毕之前把热震荡器炸毁。好家伙，为毛每次反派都能造出逆天武器，而且还必须有一个致命缺陷，这不俄罗斯套娃吗？时间就是生命，索罗、丘巴卡、芬恩驾驶千年隼号先行出发，利用超空间跳跃迅速抵达噬星者基地所在。在叛徒芬恩的带领下，三人小心潜入基地内部，并成功威胁管理机器人将基地防护罩关闭。在王牌飞行员达莫的带领下，由战舰群组成的敢死队立即出动，开始对失去防护的震荡器进行狂轰滥炸。不料热震荡器的坚固程度远超想象，反应过来的第一秩序也开始疯狂反击，交战双方顿时陷入僵持。此时的雷伊并不知道外界的动乱，惨遭严刑逼供的他意外激发了原力的自我防御机制，甚至反向读取出凯洛伦的深层记忆，这让本以为手到擒来的凯洛伦大为震惊，只得暂时离开寻求他法。雷伊试图用原力操控看守为自己解开镣铐，竟意外获得成功。重获自由的他在基地内部打起了游击战，很快便与索罗等人顺利会合。看着眼前孤军深入只为营救自己的芬恩，大为感动的雷伊一把主动将其拥入怀中。在共同经历苦难之后，一对年轻人终于携手同行。正当一行人准备趁乱离开时，却看到敢死队几乎全军覆没的场景。此时距离充能完毕只剩下最后10分钟，为了挽救危机，众人当即转身返回基地总部，准备从防御较低的内部将热震荡器炸毁。几人分头行动安放炸弹，却在即将撤离时发生意外。虽然眼前的年轻人戴着钢铁面罩，但索罗一眼就认出这是自己的亲生儿子凯洛伦，他主动上前表示无害。莱雅始终对一家人团聚心存希望，甚至临行前还嘱咐索罗尝试感化凯洛伦。久违的亲情让良心未泯的凯洛伦产生动摇，他主动摘下面罩，却在交出自制光剑时再度犹豫。随着太阳的最后一丝光亮被噬星者基地吞噬尽净，黑暗完全笼罩大地，凯洛伦也在这一瞬间突然出手，他还是杀死了自己的亲生父亲。直到生命的最后一刻，
索罗都在试图唤醒儿子内心的光明，可他注定要失望了。索罗的死让老搭档丘巴卡陷入狂暴，在开枪将凯洛伦打伤后，他果断按下手中的引爆器。此时距离噬星者基地开火只剩最后两分钟，由内而外的爆炸让热震荡器受损严重，正在高空作战的敢死队趁热打铁，在队友们的掩护下，达莫利用爆炸产生的缺口深入基地内部，开始进行无差别轰炸。这对本就受损严重的噬星者基地来说，无疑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在所有人的共同努力下，噬星者基地终于土崩瓦解。与此同时，准备趁乱逃走的雷伊和芬恩再次遭遇凯洛伦的阻拦，救美心切的芬恩掏出光剑与之对决。毕竟凯洛伦此前已经中枪，可受死的骆驼还是比马大，在手中的光剑被打飞后，身受重创的芬恩当场昏迷。芬恩的受伤让雷伊心神震荡，竟然无师自通了隔空取物的能力，自动择主的光剑在雷伊手中爆发出巨大威力，一场光明与黑暗的对决就此上演。伴随着不远处接连不断的爆炸声，二人之间的战斗也进入白热化阶段。天赋异禀的雷伊越战越勇，原力再度爆发的他很快便将凯洛伦打得丢盔卸甲。正当雷伊打算出手永绝后患时，一条深不见底的横沟突然将二人隔绝。噬星者自爆将导致整个星球的崩溃，必须抓紧时间远离这个是非之地。关键时刻，丘巴卡驾驶千年隼号从天而降，将雷伊和芬恩及时救下。本次任务圆满成功，回到抵抗组织总部后，劫后余生的幸存者们受到热烈欢迎，可索罗却再也回不来了。正当莱雅为此伤心难过时，自从卢克失踪后便陷入沉睡的第二突然觉醒，将众人死前拼死得到的星图补充完整。卢克的隐居之所终于得以确认，看来这是卢克隐退之前留下的一道保险。由于芬恩仍然处于昏迷状态，在丘巴卡的陪同下，雷被光剑选中的人一驾驶千年隼号立刻出发，很快便抵达一颗风景宜人的星球。看着眼前饱经风霜的卢克，雷伊赶忙将光剑物归原主，一代绝地大师终于现身，将给风雨飘摇的新共和国带来无限希望。星球大战七原力觉醒上映于2015年，是迪士尼收购卢卡斯影业后拍摄的第一部星球大战电影。经典大 IP 时隔将近30年后再拍续集，从立项之初就备受瞩目。本片既继承了乔治·卢卡斯老三部曲所特有的太空歌剧狂欢气质，也融入了更为时髦的幽默元素。新演员的加盟为这一殿堂级系列作品注入新的生命与活力，诸多老演员的回归则是意外之喜，在激发老粉情怀的同时，也为该系列的剧情发展指明新方向。除此之外，本片放弃了商业电影的快节奏和交叉剪辑，以平铺直叙的叙事风格和特效场面让人秒回1970年代，不失为一部惊喜之作。好了，今天电影就讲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